躺下，躺下，躺下，我给你去床。哎呀，手痛，你抓我干嘛？不要这么警觉。你要一起来吗？我要去给小猫咪驱虫。就来驱虫了，宝贝们。臭兔子！你最后再驱，现在让小猫咪驱。你最后。哎呀，你也来了，一起进驱虫了。你还有你，朱咪，不要装听不到，你也要驱虫。刚才从隔离中出来，必须要驱虫啦！过来，朱咪，你就是在装听不见。朱咪，在干嘛？想给小猫咪做驱虫，太丑了的，最后再。请可以让开我的手术台、操作台好吗？你咋这么长？你像一条腊肠，好吧？你是一条腊肠。你也来舔你儿子？他已经这么大了，不需要你帮他舔舔。别跑嘛，要做驱虫了，不能跑，不可以跑。你们两个在干嘛？来，过来驱虫，排队驱虫。你们两个一人一半啊，一人一半。你不可以逃避吃药，姐姐。你看你上次吃药给我抓的，啊，让你吃个药比登天还难，属于是。过来。姐姐，请你坐下。真是个乖宝宝，你是个乖宝宝。乖宝宝，吃药吃的真快，你是个乖宝宝啊，乖宝宝，在这躺着吧。吃药。吞掉它，求你吞掉它好吗？你也是个乖宝宝，真乖，跟妈一样，性格勇敢坚强。我给你吃药了，宝宝，我给你吃药，吃个驱虫药，在你耳朵之前。吐了，别动手。吃掉啦！不能吐，吃掉啦！真乖，乖得很。哪来这么多眼屎？每天抠不完。你在躺着不要动啊！现在要给朱咪吃药用，你要吃吗？你要吃吗？朱咪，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要跟你说。吞了，轻点。吃啦！你吃掉啦？怎么回事啊？这吃药困难症以后，这次吃的这么顺利啊？你吃掉啦？我的天哪！你委屈了啊，
老实的，不要反抗，好不好？消灭你肚子里的虫虫，消灭你肚子里的虫虫。过来，过来，老师就在这儿躺啊，对，在这儿躺啊，啊，对 ，yes， 这个姿势非常的好，你真是个乖宝啊。没有一个好用的，我真服了你俩。这么主动啊！你不准上来！哎呀，等一会儿再上来啊！这不是要给人家做驱虫吗？你站着位置，我怎么给人家做啊？你站着位置，我怎么给小猫咪们做驱虫？你先让开好不好？让开！我要给它做驱虫，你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，你先下，好沉，先下去，先下去啊！先不要上来，按摩的舒服吧？不要看啊，不要看，我给你做驱虫的。做驱虫吧，你是个乖虫虫，乖虫虫。小面包猪像烤焦的小面包一样香猪，做的这么乖的宝宝，乖的要死了。乖的要死了，好乖好乖好乖。年猫的小毛毛都不是很好了，啊，怎么瘦的都是骨头了，宝宝。乖宝宝，躺下，躺下，躺下，我给你驱虫。乖宝宝，躺下，躺下。哎呀，好痛！你抓我干嘛？不要这么警觉。一点都不好忽悠的，你过来啦！哎呀，轮到你了，轮到你了，臭猪！我们一起出去玩吧，别在卧室待着了。走了，出去玩，走。